取切割头，用无尘布加酒精，对切割头表面进行清洁。清洁好的切割头，使用内六角扳手将防尘盖板4颗螺丝拆下。然后撕下主体上的防撕标签。撕除完成后，对切割头表面进行清洁。完毕后，使用内六角扳手拆除聚焦抽屉上的4颗螺丝。拧松后取出聚焦抽屉，放置一边。取出聚焦抽屉后，使用黄胶带对主体上的聚焦抽屉口进行密封。取准备更换的聚焦抽屉，拆下包装。使用酒精加无尘布对机械件进行清洁。清洁完成后，拆下镜片贴。在冷光源下检查镜片的洁净度。确认无瑕，再贴上镜片贴。注意镜片贴不要接触到镜片。放置一旁备用。取切割头，拿取手电筒，检查确认聚焦枪室内有无污染物。若有污染物，使用酒精加棉棒清洁，确保枪室内无瑕。清洁完成后，取聚焦抽屉，先下镜片贴。将聚焦抽屉镜筒对着喷嘴方向，将抽屉插入，主体用数弦扭力螺丝刀拧紧，扭力 0.8牛米。注意扭力为 0.8牛米。拿取防尘罩，
检查清洁后盖入。扭力 1.6 牛米。装好防尘盖板后，取下防尘帽，撕除连接器端的黄色胶带，逆时针方向取下陶瓷体。手电筒从连接器段照射，从陶瓷体端检查光通道，检查完毕后装回陶瓷体。盖上防尘帽，连接器端使用胶带密封，盖上防尘帽，更换聚焦抽屉完成。